大家好，我是安东尼。有点热，我们边走边谈吧。Let's go。今天呢，你们终于可以不用再看到我家后面的背景了。今天我们终于出门了，我们去大马的小九寨沟。本着没有去过中国的小九寨沟，所以来马来西亚的看看也不错。我自己呢是住在马来西亚的，可是马来西亚有很多很美的景点，我自己本身都没有去过，没有办法，宅男嘛。所以今天呢就来看看，顺便介绍给大家。驾了大概10到15分钟的路程，红泥土，然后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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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终于到了。然后因为昨天下雨，所以现在地上很滑，所以大家要来的话呢，要有心理准备，你的车会脏。而且现在我来错时间，是下午的2点多，所以很热。可是它这里有风吹过来，然后没有人的，就好像我在包了整个大马小九寨沟这样。哒哒。OK， 话不多说，我们上去看看吧。Let's go。这里的路呢，就是长这个样子，所以建议大家可以穿包鞋来，因为它是蛮斜的，你需要这样走上去，可以说是小型的爬山，所以穿包鞋来吧。还有，尽量选早点来，现在有点热，虽然有风还是很热。已经爬上来了，这是蛮矮的一个观景台，现在看上去就是一望无际。等一下我们就是要爬过去那边。这些湖泊呢，是以前的人挖矿了过后没有把它埋回，然后经过岁月的累积，雨水就一滴一滴积在这里，就形成了这样美的湖泊，真的很美啊，好美啊，可是好热啊。下次大家建议可以早上过来。好，现在爬上来最高的位了，大家看一看吧，我后面真的是好美啊。有没有觉得很美？好美啊！现在又有风，又热又有风，好矛盾的那个感觉。可是真的是好美啊，真的好美啊！拍了一下子，其实也是有人来的，看到人了，好开心啊！一开始是只有我们两个而已。对了，如果你是女生的话，然后你想来这里的话呢，最好是结伴，然后有一个男生陪着会比较好，因为这里其实是蛮偏僻的。为了自身的安全，所以记得带包鞋，记得穿包鞋，因为你需要爬山，然后要有心理准备，你的车会脏。就这样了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，所以呢，现在跑回车，因为下雨，所以我不能拍，不能待更久，不能拍更久，所以呢，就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喜欢的话，帮我按个赞和分享，还没订阅我的，记得来订阅喽。我们下个星期六见，拜拜。